顺天。你长能耐了呀，小雨，真的是你？这谁啊？吓死我了！必须赔上我的精神损失费。天启息怒，就是个捣乱的小龙套。不知道在拍戏吗？满场乱窜，龙套就是龙套，上不了台面的东西。他是我男朋友，不能跟别人演吻戏。难道跟你演？一个小龙套抢戏，抢到影后身上来了。你说什么？导演还拍不拍了？过了五点拍戏，对皮肤不好，不要被一个小演员影响了进度。我们不演了。你说罢演就罢演，那可由不得你。就趴在地上演试进去，就这么走，就别到处瞎晃了。师姐，凭老娘的身材脸蛋，分分钟钟让你男朋友变心。男人啊，都是看脸蛋看身材的。小哥哥，我片酬一天百万上下，不比你那个女朋友好。滚。